老公呼噜打得响，先别着急分床睡，艾特他过来学这3招，轻松解决打呼噜。睡觉打呼噜，简单3个小动作，家里人再也不说你吵。如果您也是夜里打呼噜像打雷，睡着睡着突然就憋气憋醒，白天昏昏沉沉提不起劲儿，那一定要看看这个视频，简单3个小动作就可以帮到您。还真不打呼了，今晚不用再分床睡啦。我老公之前睡觉就像打雷一样，吵得我根本睡不好。第2天他还说自己没休息好，吃的贴的也都试过，花钱不说，是压根没用。这个还是院里的小姨给推荐的仁和液体止鼾器，我看它是医用级谢字号的，资质啊备案全都有，而且它这个成分也很温和，就每天睡前给它喷一点到鼻子里，冰冰凉凉的，很舒服的。其实打呼噜吧，就是这一块的通道狭窄引起的呼吸不畅，它这个呢就是润滑和软化我们这里的黏膜，来帮我们扩宽通道，而且就是那种声音越大感受就越明显。你要也是有眼呼声就烦的不行，真的建议你们去拍3瓶的那个，按它的周期来，真的是花小钱办大事儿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仁和液体止鼾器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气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我去，有人用过这个仁和的止鼾器吗？用了1个多星期，因为我鼻炎，经常晚上睡觉的呼噜声都特别大。你就睡前这样喷2下，它这味道一点都不刺鼻，有鼻炎的更可以试一下。它是通过这个软化咽部黏膜，保持湿润，就可以减轻我们打呼噜声音，起手感觉还是挺好用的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仁和液体止鼾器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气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我去，有人用过这个仁和的止鼾器吗？用了1个多星期，因为我鼻炎，经常晚上睡觉的呼噜声都特别大。你就睡前这样喷2下，它这味道一点都不刺鼻，有鼻炎的更可以试一下。它是通过这个软化咽部黏膜，保持湿润，就可以减轻我们打呼噜声音，起手感觉还是挺好用的。鼾声如雷影响家人，你就试试仁和液体止鼾器，由专业团队潜心研发数年，通过喷头把止鼾气喷雾送到咽喉深处，缓解打鼾，保持呼吸道湿润。它使用方便，随身携带，专注缓解打呼噜。我去，有人用过这个仁和的止鼾器吗？用了1个多星期，因为我鼻炎，经常晚上睡觉的呼噜声都特别大。你就睡前这样喷2下，它这味道一点都不刺鼻，有鼻炎的更可以试一下。它是通过这个软化咽部黏膜，保持湿润，就可以减轻我们打呼噜声音，起手感觉还是挺好用的。